这傻小子怎么到哪儿都有钱拿呀？小子，你怎么到哪儿都能取到钱啊？我不像你，有人给钱花，我又得养马，又得养貂，还得养龙儿。不想点办法的话，还不得饿死？说吧，你用什么方法挣钱？我平时挣的钱，每月都会存上一些，每月定投，收益稳定。向上理财，赚钱简单，养马养貂养老婆。这傻小子平时都是装傻呀。